元宵，元宵！哎呀，你终于来了，我恐怕时日不多了。你乱说什么呢？好端端的，干嘛乱喝酒啊？走，去医院。元宵，真的对不起，我也是为了你跟父皇好。你干嘛呀？元宵，元宵，你搞什么鬼？开门啊！你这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，我好求求你别这么对我！你开门呐！你要再不开门，看我出去怎么揍你！李元宵，开门！吵什么吵啊？你怎么在这儿？酒真的是好东西啊，简单粗暴。父皇，我能把你的救到这里了啊，剩下的就看你自己的啦，加油！逃不开，望不穿，也放不掉的情感。每次蓦然回首，你都在。我的影子从你生命过几次，却从未留下名字。记忆中的那个你，为何忽远又忽近？原来已是已久的幸福，在身边栖息。记忆中的那个你，其实我从未远离。我的呼吸，我在回忆，是如此的清晰。蠢女人，真的是你啊！你干嘛？我警告你别过来啊！我练过的，我会凶鲁孙大石。你别过来！你给我走开！好刺激呀，非礼勿听。我简直就是天才嘛！好久都没有这么开心过了。别过来！我是要，我是要。走开！走开！记忆中的那个你，为何忽远又忽近？原来已是我已经好久没有这么看着你了。幸福在身边栖息。记忆中的那个你还是老样子，其实我从未一点都没变。谢谢你，我在回忆，谢谢你一直辛苦的等着我，蠢女人。我真的好想你，真的好想你。原来已是已久的幸福，在身边栖息。我曾经答应过我自己，如果你有事情，我一定会在第一时间赶到。我发誓，以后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我都不会丢下你的。清晰。别再调戏我的神经了！ One, two, three, four， 我是要，我是一只爱上人的羊。
是妖，我是妖，我是一只爱上人的妖。怎么不接电话呢？喂，喂，人家，峰什么情况？没有，不知道什么情况，不知道他们在搞什么鬼。你说奇了怪了，峰到家了还给我打电话了呢。我现在赶过去，我们在那儿会合。好，随时联系啊。妖你复活！我现在就要替天行道。蠢女人，蠢女人，蠢女人，蠢女人。还有脸说话，还有脸说话！像你这种玩暧昧，经常说一些似是而非的话来调戏小女生的小公狗，就应该切刀放剐。还好我道行高，经得起诱惑，要不然我又上了你的当。去死吧你！我就想永远都跟你在一起，以后的每天都像这样，好开心。我好像也好久没有看过烟花了。谁的电话啊？喂，干嘛？妖女，你在哪？我好像病了。你又演戏，别装了。没有，我真的很不爽，我全身发麻、发热，而且出现幻觉。我喝了酒。你小孩子家家的喝什么酒啊？你爸他们呢？我就是看着他们在喝的，我一个人根本没人管，他们都醉得不省人事了。什么？哎呀，好难受啊！我真的快不行了，妖女，你快来吧！我现在有事儿呢，我帮你找静静好不好？哎，不要不要不要！你的吸血毒妇每次扎的人满手窟窿，根本不可信。如果你不来，我恐怕熬不过今晚。哎，不过没关系，妖女，永别了。哎，你现在躺在床上别动，我马上赶过来啊。拜拜。怎么了？出事了？小皇帝喝多了，我担心他会不会是酒精中毒了。李欢他们也喝多了，根本就没有人管他。我去一趟吧，我快去快回，一定会在烟花开始之前赶回来的。我跟你一起去。哎，不用了，我一会儿给静静打个电话，让她过去看一看。安顿好了我就回来。我一定会在烟花开始之前回来的。这么多人，一会儿该没有好的位置了。我马上回来，等我。好吧，那你路上注意点，早点回来。
我等你。喂，静静，小皇帝喝多了，我担心他是酒精中毒，你能不能去看一下？好，我这就给叶伯和鳄鱼打电话。喂，对，我已经进来了，你也快点吧啊！